11月26日，吉娜在社交平台晒出美照，并附文感恩节快乐，谢谢这一年的陪伴。照片中吉娜身着红色长裙，将一头柔顺的长发随意扎起披在身后，对镜凹造型，眼神尽显温柔。自从做了母亲后，身上都散发着母亲的光辉。整件礼服裙属于配色是特别纯红的蛋糕裙，其中红颜色饱和度非常高，亮度明快，能够有效的衬托肤色，显得肤色白皙。抹胸的造型比较好的勾勒出了她的肩部廓形，让吉娜的胳膊与手臂看着更加纤瘦苗条。女生在穿搭礼服裙的时候，为了避免纯色裙子带来的单调感，可以在颈部佩戴一些饰品，不仅可以丰富整体穿搭的色彩，同时也增加了材质对比的丰富性，显得更加光泽有质感。在红色裙装的衬托下，项链配饰能够完美的修饰出吉娜的天鹅颈部线条，让她的红色蛋糕裙显得更加华丽精致一些。喜欢就订阅呗。